好，今天要来介绍这一部1935年是2次大战前的打字机哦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木壳啊，这样碎啊，没有什么严重的破损或刮伤。再来看它的提把，皮革提把哦，这个是状态很好的，它居然没断，一般都断在这里啊，所以只能用抱的。好，打开还会跳啊，这个5金进去还会跳。打开好，我们把壳拿下来好了。哎呀，这里啊，哦，差点忘记什么了。先把这一张纸拿掉。好，这一台是 Royal， 它的名字自己就叫做豪华、奢华、华丽。哦，我相信这是法文啦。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机身，一般的打字机都是 O 型哦，黑色亮面。我们可以看架子上很多打字机，黑色亮面，大家都是黑色亮面嘛。这个也是哈、哦，亮面，重来。好，看在这里就没有看过一部打字机，它是用黑色，这不知道叫什么面哈、哦，就是雾面吧。好，那它配上很多这个镀铬的那个布品，那几乎所有的布品都是镀铬的。来看一下，这所有的架子都镀铬。连这个滚筒旁边这个边边也是镀铬的哈。那你可以看一下它的键盘，是玻璃键盘，好，然后字是在玻璃下面，然后是金属边框。这一台我都还没有给它 polish， 没有把它擦过，不过这个擦起来会非常的漂亮。好，那接下来外观是很漂亮嘛，我们再来看看它性能。首先最重要的打字机最重要的性能指标之一就是静止，来看一下，轻轻放下去以后静起来非常的平整，完全不用做什么调整啊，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打字机。好。那我们把纸拿出来。好，来看一下这台机器哦，基本上就是保存状况非常良好，我几乎还没有整理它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这个设计，这个叫 tab 就是那个栏位，所以这部机器是可以打表格的哦。你按一个 tab 键哈、哦，它就可以马上跳到下个栏位。tab 键这个 tabular 哦，你按一个 tab 它就会按到下一个栏位去。这个哦，而且还是好的，我从来没有测试过。好，简单讲一下操纵这个按钮干嘛？这个按钮就是色带的正逆转，这个叫做 touch control。touch control 就是那个触键的轻或重，这边就是比较软，你调到这边就是比较重，但这没什么差，打久的人才会觉得有差。这个是红色档位，红色字体，黑色字体跟无色哦。你看它这里有一个白色点点，是无色。无色是怎么样？打那个报表用那个复印纸夹在中间打的，没有颜色的。好，这是1935年的Royal 的华丽型、奢华型打字机，它是2次大战前。